再郑欣宜除咗识得唱功，肥嘟嘟嘅身形都系佢嘅标志嚟噶。不过喺上年年尾，再测试咗生酮饮食法减肥，再配合运动，双管齐下，三个月就已经减咗20磅啦，系叻猪嘅。佢早排喺 IG 铺相，大家都赞啊。毛信官话几乎认唔出佢，而 Sammy 郑秀文就话佢好似十几岁嘅少女啊。不过，欣宜嘅另一个焦点系喺呢张相入面，佢挨住咗一个神秘人 man 爆嘅背脊啊。嗱，呢个人相当有可疑啊，所以有网民都柯南上身，翻查 Joyce 嘅旧 IG， 发现有一位叫做 Benjamin 嘅外籍发型师，常日喺 Joyce 嘅 IG 出现，仲有合照添啊。前几日佢哋仲一齐喺屋企玩斑点狗 ，Joyce 都有 tag 埋佢噶。只不过 Joyce 咁高调，明显系淹没嚟啦。睇翻旧年10月 ，Joyce 喺 YouTube 铺过条片，系佢同两个男仔 friend 去行街嘅片嚟嘅，其中外籍发型师都喺度。佢同另一个男人原来是 partner 嚟噶，听下 Joyce 点讲。你老公啊！事关今日又有疑似知情者爆料，话 Joyce 男友嘅身份其实是一位38岁花店咖啡老板 Derek， 佢曾经去过英国留学，同样都是有养斑点狗噶。这个爆料好像都有根有据的，看回花店的 IG， 自从1月开始 Joyce 几乎每个 post 都被 like， 再看回今年情人节， Joyce 就 post 了张背着疑似这间花店 tote bag 的照片，袋里面还放着了一扎很漂亮的花添，还有写着 Wild Heart Can't Be Tamed， 情人节收花这件事不简单。2月初的时候 Joyce 又背着同款 tote bag 拍照，还是写着 This Wild Heart Never Stop，是爱一下你。而 Joyce 所属的公司环亚就说对事件没有回应了，不过就并没有否认到 Joyce 的新恋情啊。